嫌我公公说把这个大猪脚给红烧了。你不是一直想吃猪蹄吗？这孩子到今天才知道猪蹄是臭的。这被猪蹄给熏哭了。哪里臭了、啊、我还想着你应该会流口水呢，今天。我们还想着放学回来给他个惊喜呢，谁知道嘞，把人家给整哭了。猪蹄呀、啊，你怎么这么不争气呀、啊？这么臭，苍蝇都围着你转。把猪蹄清洗干净。起锅烧油。煤气没开，重新起锅烧油，放入冰糖，炒糖色。带鱼瓶呢、啊，轻一点。忘了，赶紧老周上菜。来把蜜猪蹄吧。这是什么？哎呦，你看你衣服喷的呀。不小心。嗯，每次做个饭都喷的到处都。坐下来，我给你泡一下。再来帮我洗一下啊，谢谢啊。谢谢。可以呀、啊，看着那猪蹄漂不漂亮？漂亮。嗯，你想吃吗？你要这样子好不好，小馋猫。我不吃，好臭啊！香的。嗯，不敢吃。那我吃光光的。不要。要学会分享。这肉都摇啊摇的。你媳妇准备吃饭了是吧？我不能玩了。我已经收拾了。把你换椅子给我坐着吃吗？阿东。有猪蹄吃也不用这么高兴吗？好香哦！这回不错了吧？有没有香？好香啊！来点肉。你是看了肉才勤快吧？奶奶牙口不好，给他剪小块的。妈妈跟我一样吗？我亲你的双双爸爸，为啥流下来？这么馋嘴啊，还没吃就流口水，吃了肉，香不香吗？还凑合跟我讲一下。说他没有，妈妈好好听呀。你有没有说谢谢爷爷？客气。这个皮厚。慢下。哇，这么棒啊！把故事慢